说不定是现在最好的解脱。对爱很纯洁，怎么说？是还是看不懂？真的怕被爱伤害，不明白，怎样才会满足 ？Don't know why， 怎么用离不开？接下来跟我一起唱。我全都错，能否重新来过？爱看你花多少。今天晚上来点不一样的。爱这东西，到底有什么了不起？原来我问自己，跟我一起唱。爱这东西，到底有什么了不起？爸爸。咱们不用去爸爸，爱这些到底有什么了不起？他让我问自己，我问自己，干嘛来一起来？爱这东西到底有什么了不起？爸爸在这里有。我还在问我自己，还有什么了不起？我不能回答，我不能回答自己吧。有你的朋友，全场来带我回家，好不好？爱是什么东西？